哇，今天又来玩这个小游戏啦，少年骇客。哇，一开始只能选一个人，也只能 easy 而已啊。上下左右跟 space 开始啦。喂，可以跳。那这个是要吃掉。是啊。Hooligan， 这是火人吗？吃完了。哇，死掉了。好啦，大概知道怎么玩啦、啊、哦，按着的话可以连续发射。很好，反正他就要过关了。吃完绿色的就可以过关了。OK。哦，获得了一个奇怪的人物了。这个怪力男，怪力男。他只会往打地板那边，嘿，嘿，跳，嘿，跳，跳，哦，哇，要吃几个才会那个？过关，过关了，过关了！第二关越来越简单了。哦，这只蝙蝠侠，看到一只蝙蝠了。喂、欸，哦，那招式是穿进去。哦，原来是这样玩的、啊。哇，穿过去那死了。哦，可以穿过去。过关了，这个太简单了。角色非常的多，这只不知道又有什么功能，让我来示范一下。哦，蜘蛛人。原来是蜘蛛人啊！然后他会黏着墙壁，太厉害了！嘿，嘿，哇，屁股也可以放出蜘蛛网啊！哦，原来一直都是用屁股在放的。哦，这是一只螃蟹，就是头很大的螃蟹。哦，
没想到他这么的强大，雷射，哇，直接掉到洞里啊！雷电、闪电，都跳得很矮啊！哦，很远呢。闪电哦，好像会连锁的、啊。哇，虽然跳的，虽然攻击力很强，但是这跳的有点矮。哇，掉下来了。嗯，啊，喂。哦，连锁反应。开车轻松过关了，好啦，这只不知道有什么功能呢？尿尿尿尿尿尿！哦，原来是尿尿。它的功能原来是尿尿。哦，好像还有防护罩，是这样。哎，不能进去。哦，你把他们打败了。换一只乌龟，这是一只海龟。哇，这是什么、啊？把他们吹走！现在招式不是打人啊，是把他们吹走。这只长得好丑，它有什么功能呢？哦，就是那个吧，那个叫什么？洛克人。哇，一小心就输了。哇，怎么那么难啊？哦，哇，又死了、啊！哦，超厉害的、啊！哦，赢了，赢了！过关啦、啊！再来这只，我、哦、那角色真多哎！哦，这只看起来好像很厉害哦，会飞会飞啊！是什么？
震波，哇，一个震波哎、欸。跌上去了、啊，哇，过不了，死掉。过嘞！哦，原来是这样。等他经过的路上就可以了。上去了。都爆炸了，剩这只了，过关啦！震波，哦，这是那个越长越丑了，哎、欸，要飞才能飞起来，才有一个这个攻击的东西。从嘴巴，而且还只能往下射。哎、欸，怎么上去啊？哇，飞不上去了。哎、欸，上来啦！过关啦！哎、欸，没啦！全破啦！好啦，这个游戏莫名其妙的就结束了，莫名其妙就结束了。这个最强的应该是，就是这只啊，这只、啊，应该是这只吧。我有 hard， 这样死了。是啊，好啦，这个游戏就是这样啦。既然有五颗星，好啦，今天就玩到这了。